我心里，比起这个世界。 你更重要。做了那种事，我已经没有资格再叫你舰长了吧？你说我和以前不一样了？也许吧。这个月的伙食费。 已经不用考虑这些了，我不害怕孤独，我早就习惯了孤独。不用在意我，让我去做自己该做的事吧。过去的事情，就让他们都过去吧。 抱歉，都是些沉重的话题，你应该不想听吧？对不起，让我一个人安静会儿吧。如果一切只是场噩梦，抱歉，我又在说傻话了。 那些美好温暖的回忆，会永远留在我的心中，再也回不去了。我知道的，我都知道的。从他那儿得到的一切，都被我亲手舍弃了。只要缇亚娜能平安无事，我怎样都没有关系。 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中。再见了，k i a n a 请安静，我现在没有开玩笑的心情。请你不要再做这种事了，我不会开心的。 别再恶作剧了，否则我真的会动手的。啊，抱歉，我只是想起了一些事。这个时候，极东支部的大家都在做什么呢？ 你还在思考什么？请快点做出指示吧！我将坠入黑暗，换你回到光明。我已做出了我的选择。雷之律者，愿成为你的力量。我不害怕黑暗。 因为黑暗中永远有光，这个姿态是我必须背负的宿命。这件衣服会让我想起过去。新衣服，如果你希望，我就穿上吧。 怎么突然送我衣服？呃、谢谢，我很喜欢。这个样子，嗯，我并不讨厌。我真的还能收下如此贵重的礼物吗？以前也和他一起来过这里。 有必须要去完成的事，要稍作休息吗？别花太多时间，开始行动。走吧。杀意不断从空气中传来，绝不放过一个敌人。将我的剑化作雷光。 出现了吗？马上解决！你们逃不掉了。电闪雷鸣之刻，抓住你了！急如雷电，该结束了。糟糕！不用担心我，我还能继续战斗。 我不需要其他武器，收起来吧，留给更需要的人吧、哎。已经无法回头了，我绝不会手下留情，做好觉悟吧。雷鸣将至，怒吼吧！ 巨力伽罗，狂风，臣服于我；千鸟，拔刀，一刀了断，让雷鸣抵挡所有的罪孽。我已决定面对自己的命运。 对不起 k i a n a 雷光将斩断所有的过往。绿者出现了吗？找我有事吗？有新的任务？我在听。我自己会走，放手。 要去哪儿？出发吧！不，我不能去见他，这不适合我。休息一下吧。 以前，和 Kiana 也一起跳过呢。嗯 <coughs>，有些生疏了。不，我不能回去。我没事，只是想起了以前的事。 我一个人静静吧。只要他没事，我怎样都好。啊。困了，不早了。 我会将崩坏驱逐出这个世界，荣光与我同在。苏醒吧，荣耀的捍卫者！这一击，贯穿星辰。